看看新闻网。好，说到最近的亲子真人秀内的节目呢，是红了一批又一批的爸爸们。当然呢，人红了，他们那些啊当地的这些不靠谱的事儿呢，都跟着大白于天下。对，还有就是以前非常低调的另一半啊，不少也跟着进入了公众的视线。比如接着要说到的吴尊的妻子林丽颖。其实结婚的时候是大概在2009年的年底。2013年10月1号，吴尊突然向外界宣布了自己已经隐婚4年的消息，引得无数粉丝空流泪啊。虽说男神已婚的消息破灭了无数少女的梦想，但男神心有所属，大家还是大方的送上祝福。只是这吴尊夫人从未有过正式的露面啊。据了解，尊嫂名叫林丽颖，1980年生，父亲是苏丹国王的弟弟的按摩师及营养师，在文莱华人圈中相当有名气。不仅家境富裕，林丽颖的长相也非常的甜美，除了是吴尊的高中同学之外，更是吴尊交往18年的初恋女友。两人在2009年感情修成正果，在文莱注册结婚，并在2011年初诞下女儿。但吴尊一直严格保密妻女的存在。要去公布这件事情，其实不是我自己一个人的事情，对，这是一个家人的事情。那我觉得我进到这个圈子，他承受的我觉得会有更多。与老婆林丽颖携手至今18年，吴尊的专一有目共睹，这份执着在娱乐圈更是显得难能可贵。当你进入这个圈子，你很清楚你要的是什么，那你自己本身你有的东西，你有多珍惜它，对，所以不会说随随便便就被这些诱惑拉走这样子，对啊。娱乐新天地，尊嫂好幸福综合报道。